是今天的节气是小满，所以就过来一点。就是呢，经过初春之后，然后立夏之后，就是现在是小满的节气。节气就是，它会你看起来是很丰盛，然后就是万物就是长得很好这样，你会开始觉得很炎热。所以我们今天也是有一点点的小挑战。然后我要介绍一下今天的成员，就是我是静宇，然后这是我的第2次的生疗的实习带队，在成为就是一个生疗师之前要有3次实习带队。这是第2次这样，然后谢谢大家的参与。然后今天会有我的督导他这一次没有办法来参加，所以我们的方式就是我会把整个活动的过程就是录影下来，还有拍摄下来，然后传给他看，然后他会透过这活动的过程的那所以我今天是请我先生来帮忙，就是帮我做摄影。那森林疗愈不知道大家有听过吗？有没有这样子？好，那森林疗愈跟其他的登山活动有不太一样的地方是，登山呢一般来讲是一个目的地，我要爬完那个大芦苇山，今天我要爬去哪里？但是森林疗愈虽然是到了森林的场域，但不一定是要完成什么，比较多是把自己的身心照顾好，然后把就是步调缓慢下来，然后可以有跟自己相处的机会，跟自然去做一个连接这样。那当然，森林疗愈它也有一些科学的实证，比方说你进到森林里面，大概30分钟左右，你的脑波啦、血压啦，甚至你的那个压力指数呢，都会有明显的改善，这是它的科学的实证。那今天我们就是走的这个大轮尾山，它的位置呢，刚好是这边是市里，那我们走过去之后，就会是接到那个内湖，所以以前如果就是这位是我的大学的室友，他叫小英，他就住在这条路的。谢谢你们的参加。那这个是小英，然后慧珍，然后钟汉，小文，然后孙，这一位其实也是一个on the way 的生疗师，但是他是还在那个见习的阶段这样。他上次是我的小帮手，那这次我就没有特别请小帮手了，就他，对，就是我的先生这样。好。那我们等一下就是会从这里往上走。好，那我第一个的部分呢，就是与声同频，因为我们刚从山下上来，然后不管是坐公车啦，或者是开车啊，都是我们还带着城市的频率。那等一下我们就会慢慢的走上山，就是跟森林同步调。那不用想太多，你只要一步一步的慢慢往上走，这样。那如果体力上有什么都可以举手，或是你想要喝水。或是吃点东西，那都没关系，自在这样子。好。你先慢慢走，先不能跑。一般来讲，就是森林疗愈，我们一开始会让大家先做呼吸的进行，也除了刚才的调频之外，就是让大家可以静下来。那我想，就是稍微宽一点没关系。那请你们就是轻轻的闭上眼睛，双脚稳稳的踩住。一下空气到你的鼻腔，经过你的气管，再到你的胸腔，到你
身体里面去，再把积累在我们身上的压力缓缓的吐出来。吐。吸。我刚刚有留意到，就是有那个蚊虫，我有戴那个袖套，有没有需要？那天我有碰到。你 OK 吗？OK， 好。那个，你们张开眼睛的时候，应该有感觉那个视野变得很不一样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会在这边就是进行大概20分钟到30分钟左右的跟树的相处。那我要邀请你们在就是可视的范围里面去找一棵树。那通常呢，我们去跟树相处的时候，我们会先慢慢的选定了一棵树，然后靠近它。但是我们不会贸然的，就是去摸它、去抱它，或者是就是我们还是会先在它的，通常都是会在它的树冠下，这是它自己的范围啦。虽然它不会走，但是它在它的树冠下是它的范畴。所以你可以轻轻的找到一棵树之后，在它的树冠下稍微待一会儿。它事实上是会有一些讯息给你，但如果你没有接收到也没关系，那你就在心里轻轻的跟它打声招呼。那你可以在它的树下待一会儿。那等一下我会给你们，就是一个人有一张地垫，你也可以坐在它的旁边，或者是你想要摸摸它，或观察一下它的树皮啊，然后它的枝叶啊，这都没有问题。甚至你也可以跟它交换你的心里的想法，这样子。那不用担心那个时间我会来看，然后我会敲波提醒大家，所以你们有很充裕的时间可以跟树相处，也可以跟自己相处。那我先给你们就是收回来，就是摸摸它，看看它的树皮，因为每一棵树长的样子都不一样。那你也可能会好奇，想要闻闻看它的味道，或者是你想要抱它，甚至有的人会把它的头啊，就直接放在那个树上这样子。那我看刚才大家都很客气，但没有关系，我觉得就是这是第一次的经验嘛，或许下一次的时候，你们跟家人来的时候，就可以花时间在。尤其是小英，这是你们家的后山，你更可以在这里找到一棵你的树朋友这样子，也不用走到很上去，就是大概5分钟上来，你就可以找一棵树。从那个公社路上来的这一段啊，
习是比较有挑战的。的关系，你有曾经跟树相处过？很小的时候，很小的时候。哦，哎，那我可不可以请那个慧珍，你讲一下你刚才分享的那个？其实我没有跟树试图用这样的方式相处过，所以我刚开始的时候，其实我是试图先不要打扰它，所以我花了一点时间先坐在。当然，这中间就是我很清楚的可以判别到有一只蜜蜂一直在，对。那因为蜜蜂让我觉得有点紧张，所以我也不敢乱动。对。后来我有一点受不了，就我抬头看一看树，后来它跟周围的树看起来就是明显的瘦小了一点，但是它还是很认真的往上涨。对。那因为我个子比较矮，所以我对于同类比较有亲切感，所以我没有找一棵比较粗壮的树，我找了一棵相对瘦小的。特别提醒这一段，因为蛮多人他是知道可以去跟树相处，但我常常看到他们就是冲过去就开始摸它、抱它，然后就是没有像这样有循序渐进的，把它当成一个，就是它也是万物之一，然后它其实是有感受的，只是我们不一定可以跟它交流这个感受这样。我是有观察到树上有一些没有看过的小虫，对，然后很好奇那是什么虫，而且它是全身都绿色的，对。所以你在那个树的身上看到了其他的生命，对。还有摸一摸它这样，对，感受一下它的那个树干的触感。老实说，我也没走过。我有请你们在这1-2天，就是观察一下，你可能经过，就是有没有什么树啊，然后这个部分，请问有人有做观察吗？好，没有关系，有吗？没有。好，钟汉有吗？没有关系，没问题。好，那就请你们，如果会热的话，外套可以先脱掉，没关系。那等一下我们也会做一些肢体的动作，就请大家就是，然后让呼吸慢慢的稳定下来。我想要问，在你的心里有没有一棵你很喜欢、很有感觉的树，或者曾经在你的小时候陪伴过你的树，记忆中的老树？如果都没有，那你想象一下，心里现在正浮现的那一棵树，你慢慢的去看见它，你看看它的样子，它的枝叶，它的树干，以及它站在土地上的姿态。你是在哪里遇见它的呢？是在山边、溪边、公园，还是你记忆里的某个地方？请先感受一下它带给你的感觉，可能是安稳的、柔软的，或者是坚定的、充满生命力的。现在，请你慢慢的想象，你正成为那一棵树。你的身体慢慢长成那一棵树的样子，双脚像根一样稳稳地扎进土地里。你可以感受到土地支持你，承接着你的重量和你的呼吸。
一想，如果这棵树它可以说话，它最想要讲的一句话是什么？可能是一句祝福，一个心愿，一个提醒，或者是一句想要对自己说的话。很简单的，比如说像枝叶展开啦，或者是向下扎根啦，迎风站立啦，都没有关系。这没有标准的答案，你只要真实的去展现这一棵树。那我会邀请轮流大家来呈现自己的树枝，那其他的伙伴就安静看着，我们不评论。如果愿意的话，你也可以同步说出想要说的那一句话。那我敲播之后就可以眼睛睁开。如果你愿意分享你是一棵什么样的树，或是你是什么树名，或者是你想要讲的话都可以。我想到的是枫香，是我们最常看到的行道树。然后因为它的叶子如果去揉捻它，然后再闻那个气味，是可以放松你的神经的。所以我后来看到它就都会很有好感这样。然后它因为它可以长得很高很大这样，所以在我感觉它的其实它的树枝可能是比较平或下，因为它可以长很高，所以我就会觉得有点这样子向上生长。然后因为它的枝叶可以让我放松嘛，所以我会觉得他想要跟我说放轻松。我想象的是类似像那个池上那个金城武树那样，对，然后就是让大家可以在树下乘凉啊休息，然后享受一个比如说美好的下午啊之类的。那希望大家都可以幸福平安。谢谢。幸福的树。对，然后就是我得到的那一句话就是好好长大，就是在长大的路上好好长大。对，我觉得好像是一个就是有一点孩子气的树，但是就是好好长大。好，一棵幸福又孩子气的树。对，谢谢。其实就是2个字，就是陪伴。那我想到的是，其实我不知道这棵树还在不在，但是就是想到小的时候就是爸爸带我们去玩，然后就在我们家附近。它现在这个小山头已经变成一个小学了，所以这棵树是不是到别的地方去，我也不太知道。但是我对这棵树的印象是它已经倒下来，可是它并没有枯死，所以我和我的弟弟妹妹都跟这棵树一样，就是它带给我的印象很深。那幸福、陪伴、温暖。谢谢，是一棵记忆里面的老树。对，然后有曾经陪伴过你的童年，这样你很想念它。小英、玛利亚。好，这样是什么树？是我们家云林一棵土芭乐树，然后它是我小时候就是从小我会爬树，我就几乎每天都会去爬在它身上。所以你刚刚讲到说你有没有记忆中的一棵树，其实我马上就想到它。然后它没有很高，然后我可以真的就是它就像这样，它的树枝其实有横的有什么，可是我就是在它的身上，我觉得它就是好像抱着我可以赖它身上这样子很久很久。然后它的花种芭乐在结果之前会是白色的花，然后才有果实，但是土芭乐是很涩很难吃的，所以反正我就去看它从就是开花结果，然后看它把那些果实掉下来，反正就是等于是它从小陪伴着我，因为我是独生的，所以就是没有玩伴，所以我觉得在记忆中它就是陪着我长大。所以刚刚有讲说，如果说他可以跟我讲一句话的话，我觉得他应该也会很高兴说谢谢你每天都来陪伴我这样子。
卸一下在城市里面的那些心理的重量或是角色，然后暂时回到一个那个时空，是有机会跟过去的记忆连接的，是一个美好的记忆的连接的。所以这样的动作其实是会让我们的心可以沉下来，也找到一个稳定的一个力量。这样，那事实上在森林里面，我们这样一路走过来，有非常多的树，我们不一定会看到它，甚至你要驻足的时候才有机会留意到。即便是这样，每一棵树都是独一无二的，它们有自己的姿态，可能是弯曲的、高大的、瘦小的，或是前面在长的，或者是它已经倒的。像后面那一棵榕树，它其实已经倒过，但是它又从另外一个地方长出来了。所以等一下我们可以去看一看它，摸一摸它这样子。那我带回城市里面，有机会在你们就是一些城市的纷扰的时候，可以想起这个稳定的力量。那就谢谢。所以还有这样，它那个比较大片，比较有味道。我觉得我这个比较浓，对，因为这个比较新鲜，是像什么味道呢？好吃的味道。最近我都吃那的味道。对。枫香。应该不会有人用吃的啦，所以我们就用最常使用的就是视觉，就是那但是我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就是当我 focus 在视觉的时候，我就很专注的去用眼睛去看，所以走这段路的时候，除了走之外，你就专注的用眼睛看。那如果你是用听觉的话，那你就把你的视觉稍微放缓，但是很专心的听，这样。好，那走到一半的时候呢，我会请你们再换一个感官，那我们就会慢慢的走上去。在走的时候呢，我们也会用正念行走的方式。什么叫做正念行走呢？正念行走就是你把你的专注力是放在你的每一步的行走，一步一步的踏稳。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在繁忙的日常里面，我们想要多工，你可能都不会意识到你在走路，你不会意识到你在吃饭，因为你要忙着要把事情做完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它专注在我们在走路这件事情，然后还有一个感官上，这样。那或许你会有很多的想法飘过，那也不用特别的评断，这样。那我们就慢慢的走上去。好。大轮头山是头尾山这样子。那如果好了，我们就先可以过来这边跟这个三角点。等一
现在我们的方式是，你可以横着这样子使用。我们要一起来创作一个属于今天的自然诗。那什么样的方式呢？就是比如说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会问一个问题，你们可以用一句话把它写下来，你可以写在第一行上面。那比如说孙写完了呢，就把这个板子交给慧珍。那慧珍的第二题呢，你就会从这张纸的第二个格子开始写。于是最后会大家一起创作出一首自然诗，这样。好，那除了你们手上的笔之外呢，这里也有颜色的笔，你可以在上面创作。今天我们这样一路上来嘛，就是透过语声调频，然后呼吸跟语速升息，然后再走上来，也有舒展树枝，然后再经过2个感官的转换，然后来到这个地方。我想要跟大家问一下，就是如果你今天闭上眼睛，停留在你眼前的是哪一个自然的画面？请用一句话把它写下来。第二句呢是看着这个画面，这个时候你有什么样的感受？可以把你的感受写出来，简单的2个字或者是一句话都可以。刚才的那个画面，你有什么样的感受？刚才的画面里有没有一棵树？如果有一棵树，你是怎么样的站在这里的呢？是站在溪边、山边，还是你的记忆里的那个角落里面？你可以用一个画面或者是一句话把它形容一下。如果静下来听，这座森林好像想要跟你说什么？你想想看，他可能想要跟你说什么？你把那一句话给写下来。活动留下一句话，你的森林的祝福会是什么？请把它写下来。就一个人站在一张纸的后面这样子。这个是我们一起创作的属于今天的自然诗。然后这个是可的后啊。然后呢，我要呢，请你们把它念出来。我要先从谁开始好了？不然小文好了，好吗？小文。念自己的吗？对，你念就是从这一章开始这样子。好。原来是岳山桃啊，平静安稳，坚定且自在。
没有什么严重无法处理的大事，只需要平静，最后都能解决。好好生活，好好长大，再来玩哟。耶，好像小文的风格哦，是大家一起创作，但是很像小文的风格。啊，那第二章是就要请那个钟汉了，钟汉你帮我们念一下。树环绕的大教室，好惊喜！在不高的小山上安静的挺立，欢迎造访，也谢谢你今日的时间及陪伴，希望大家都能平安幸福。哇，都是很好的祝福哎。小英来。好，一棵树直立的站着，温柔而坚定的，饱满丰盛，迎风摇曳。好好照顾自己，身心健康、平安、沉稳的呼吸。谢谢小英，而且这一张画了好多可爱的画。慧珍、玛丽。平静安稳地挺立着，充满能量。一棵树在山林里直挺挺地站在那里，而且充满着生命力。随着微风，叶子轻轻地飘动。欢迎来到这里，相信就能感受到。也是很有力量的一个祝福。好，孙。洒落的阳光，温暖平静，以独一无二的姿态，热也不要怕，这里有风，虫鸣鸟叫的美好陪伴。谢谢孙。你们有没有察觉一件事情，就是我的问题其实是有点抽象，需要想一下。但是这些抽象的问题啊，其实是反映自己心里的状态。有一些是想要鼓励自己的话，然后也有一些是想要祝福。除了祝福自己，也希望把这个祝福分享给其他的人。我觉得这就是深聊跟其他就是登山最大不一样的地方。那这个自然诗呢，再请那个 Jerry 你帮我就是拍下来这样子。有没有人想要保留这个自然诗的？那但是因为这个是共同的创作，所以只好用拍照的。对，没有问题。如果你有什么特别想要拿走，或者是留在自己身边的，我觉得是 OK， 那就你们可以，你先帮我拍。等一下，我们回头的时候走一个 O 型，就会看到士林那一边。要小心哦，这里。要不要？要过来看吗？你想要带着它的叶子，那至少要带3片叶子。好，那我们就往下走的时候，就留意一下你的周围有没有一些颜色比较特别的落叶。就已经说。
要先卸下来。主座，找个不会被太阳晒到的地方。叶子啊。背包可以先放起来，这边也可以放，这样比较舒服。水还有吗？然后那个，请轻轻的闭上眼睛。然后手上可以拿那个三片叶子。就是谢谢大家今天来参与这个活动，很高兴我们可以一起走进这个山林。这3片叶子呢，代表着第一个是对我们自己的感谢，谢谢我们自己来参与这个活动。第2片叶子呢，是代表着我们对于伙伴的感谢，谢谢伙伴陪伴我们走这一路。第3片叶子呢，是谢谢这一片大轮尾山的山林照顾了我们，让我们今天的早上可以感受到心里的安慰。那我们就可以把眼睛睁开，我们把叶子放在一起。没有关系，可以让它随风飘。小文，你的叶子要过来吗？我多你一次。没有关系。好啊，那我想要请大家就是，或者是有没有哪一个片段，其实没有办法进入，然后不太知道的，也没有关系，就简单的讲1-2句话就好了。我要先从，有没有人要先开始？都可以。先讲。好啊。就是刚刚那个大家集体创作那个，我印象蛮深刻的，很好玩，然后。而且全部不同人写，然后组合出来的却是一个，就是不会让你觉得不通顺，然后蛮有意义或是温暖的感觉，这样。觉得这个蛮让我觉得印象蛮深刻的。就是自然诗的创作啊，很多时候是那个大家那个同频，很同频，然后就会虽然其实那个题目不重要。最后创作出来的都会是我们自己，我们共同的创作，然后来自于心里，然后来自于感受这样子。谢谢庄太。因为我的那个，因为我自己也在这条路上，所以我觉得在最一开始的时候会有一点分心，就是很想，就是有一点想说，哦，是这样子在带一个活动这样，所以那个心态上不太一样。然后在那个这一开始是找树嘛，然后在那个树下。我找那棵树，其实是因为它在路的旁边，很像我们每天都会有很多人经过我们。我有点想要问，我很容易受到干扰，该怎么办？但是我没有得到答案。可是我觉得很像，其实我觉得蛮像，就是你讲的，就有点像投射，就是从那个树身上看到自己的那种感觉。然后从那一刻之后，我就比较可以进入了。然后我最喜欢的就是跟总涵一样，是那个刚才在写那个自然诗的时候，因为会很期待看到下一章来的时候，他前面写什么，因为对上一个问题最有印象嘛。然后我还在那个问题中，然后看到下一个人说，哦，原来他是这样想的，这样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惊喜感这样子。好哦，好哦，因为我们刚刚都有把它拍下来，或许回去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再把它看一下。谢谢算那个自然诗的创作，可是我觉得最后小鱼的分享就是说，可能是你今天的感受，也有可能是你想对自己说的一句话。对，所以我觉得，所以最后为什么感觉好像很通顺，然后呢又不突兀，然后又有力量，很温暖，就有点像今天的活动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我可能是因为是第一个活动，就那个跟树相处的那个，我真的没有 get 到。对，那有可能像慧珍讲的，我们还彼此都是陌生，我还没有跟他产生频率。对，所以那一段是我还没有办法融入的。但是我在想说，如果因为我后山嘛，如果下次再来，我会不会有不同的感觉？对，
对，谢谢小英。好，那我讲一下好了，虽然那个跟树相处这件事情，我也是第一次用这样的方式去，但是因为好大只哦，我的妈呀！好，但是因为他帮我赶走了蜜蜂这件事情，我觉得我跟他有缘分，对，所以我怎么知道他在哪里？他又回来了，你要跟树沟通一下。好的，他就在这里。你去别人家，快点，好，哎，他跑走了。去。好。所以其实，我虽然是第一次这样子跟树沟通，但我觉得，经验蛮好的。对，经验我以为要掉了。对，就是经验很好，蛮好，所以让我觉得，原来是有这样的一个管道。对，所以我在想，如果以后，不管是我有机会再过来这里，或是去别的小山头，我也可以尝试跟树做朋友。对。然后刚刚那个自然诗，我可以补充一下，就是我比较不一样的是，其实我不太想要在最后的答案揭晓之前看到前面的人写什么。所以我每次都折起来。是走过来拿给我的时候，我的动作就是先把它折起来。我不想要看，应该不是不想，就是如果我看到别人写什么，我就会去想他为什么这样写，然后就想，他这样写，那我要怎么写？然后我可能就好像会不知道自己心里面到底在想什么，就是那个念头已经有一点杂乱了。所以我每次麻烦生走过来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动作就是先把它盖住，对，然后就是一个留白的，然后老师说写什么的时候，我就单纯的写我想要写的东西，这样。那最后的惊喜？我觉得就是2个字，就是同频，就我觉得很巧妙，对。谢谢慧。最深刻的画面是一开始在那个大树下，虽然我就是心情很乱，因为一直有蚊子在咬我这样，但是我就试着抬头看，然后因为我就选大棵的树嘛，然后抬头看的时候就有那个小小蜘蛛网缠在他身上这样，那我就看着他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，就是我已经这么高大了，这点没关系啦，就是好像没关系，我可以包容这个小虫子在我身上这样，然后我就觉得好像有被反过来教导，就是一些小烦恼没关系的这样，对。然后我有一点想要回应，就是那个钟汉刚刚说的，就是因为他其实是一个参加体验活动，如果有创作的环节，他就会压力非常大，然后就会很不知道怎么办的人这样。对，然后但是他今天竟然说出就是他最印象深刻这个环节，我觉得就是非常。应该是非常对他来说很深刻的印象。对，或许就是大家一起共同创作这件事情，让压力也分担了。而且就是他有拿画笔，我非常的意外，就他已经拿笔写已经很勉强，还拿画笔画了一棵树这样。那你要不要等一下那一张你可以留下来，然后框起来保留一下呢？没有问题。对，谢谢那个大家的回馈。其实小英刚才也知道。因为我就有点中规中矩，很喜欢照着指令走这样，所以他如果没有讲得很清楚，或者是告诉我应该怎么做，我会有点被受限住。那几次像上一次的那个深聊跟这次，我都有这个语数相似的部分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原因就是回到我做深聊的初衷，我是希望每一次的活动，或许你们不一定会参加下一次的活动，但你们都可以把这样的方式带回去你们的生活里面。可能只是去一个公园，可能只是去某一个山头，或者是你再回来这里，你都有机会找到一个就是书朋友那种方式，所以我很希望可以带给大家这样。然后就是我要请你们帮我写一下那个体验回馈，然后我们可以放轻松，就是吃点东西。我的笔在从中西点开始的，还有那个
疗愈师的培育的话，哈，我们是会要上一定时数的线上课程，然后接着会有实体的课。小云喜欢好了吗？然后你可以在这个信封外面，然后空白的地方，那你可以写一句话，比如说你最近想要完成的事情，或是你给自己的祝福，或者是有什么东西卡住，你想要这个心愿可以转的，你可以把它写在外面这样。场地太小。这个啊，通常里面写的会跟你外面写的呢是会呼应的，真的有而且啊，这个因为上次那个孙已经有拿过这个，它是一个我来说明一下，它是来自于尼泊尔的那个绳香，就是尼泊尔人他们会把那个雪松木，然后用成粉末之后，然后把它埋进这个绳子里面，然后把它弄成这样子。所以你们回去的时候呢，你会拿一个比如说什么铁的那个，然后就把它这样串住，但是要小心火烛，就是那就可以烧。它的功用就是可以净化你的空间，然后就是有一点净化的概念。它有味道吗？它有味道可以闻的。你们也不用一次把它烧完，就比如说烧到这里，然后就把它弄在写的时候啊，虽然我做的也有一点没有那么观赏，我今天来参与的人，然后我会抽牌卡，所以我有写下来。好哦，那这个点心是给大家吃的，然后我们今天的活动就是到这里结束，但是呢不会把大家丢在荒郊野外，会带大家回去的。好。然后，但是如果开车的话，你看一个人如果要拿很多的装备的话，然后通常不会收太多，大概我看得到，我过了，而且我之前在那个另外一场也是这样子。对啊，就是两个人边走聊天。对，旁边有东西有失恋的。有啊，对啊，对。它很黏黏的，所以是给人家刷鞋子的。哦，你有没有？没错，大家也太上心了，真的。这是一个有故事的大轮椅站。有另外一个我觉得也很棒。对啊，小溪头。小英看得到你的家吗？家里都有起来了啦。